嗨，大家好，我是马可医师。今天来介绍一个现代人非常常见的问题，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在英文的部分，我们简写叫做 OSA。这个东西到底为什么这么可怕、这么麻烦呢？主要它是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它反复的塌陷，那我们呼吸道塌陷以后，当然就会造成我们呼吸中止的一个情况，吸不到氧气，就有点像缺氧的感觉。长时间这样下来，容易造成我们的心血管疾病、一些肺部疾病，甚至精神疾病，还有常见的代谢症候群。那另外的话，在我们的健康上面也非常重要，因为它非常容易造成我们的交通意外。因此，整体纵观下来，虽然看起来是一个小问题，但长期下来却会造成我们生活品质、健康还有社会成本的增加。在我们的基本检测上面，可以用几个简单的方法，大部分是用问卷。第一个是柏林睡眠品质的问卷，还有我们的艾普沃斯嗜睡量表、匹兹堡睡眠品质指标量表，这些都是在询问你睡眠的状况有没有打呼，或者是有一些睡不饱的情况。在柏林问卷的里面，其实分成3大项。第一个是有没有大量的鼾声，第二个是不是有日间嗜睡的情况，第三个本身会不会体重过重，或者是有高血压的病史。基本上只要有2项以上，就认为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高风险。至于我们的睡眠呼吸中止会有哪些症状呢？其实病人最常讲的就是昏昏欲睡，明明就有睡了，可是白天起来还是很想睡，或者是撑了一下下就开始累了。另外一个常见的情况，因为你是处于缺氧状态，睡眠不好，所以病人来是用头痛来表现，检查下来没有任何问题，可是却发现睡觉的时候有一些打鼾，甚至会因此而惊醒的情况，或者是旁边配偶被你的打鼾吵得受不了。其实这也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其中一些症状。而自己病人最常遇到的状况，除了前面几个白天的状况以外，在睡觉的时候常常会因为忽然吸不到气醒了过来，然后又默默的会昏睡下去。这种情况其实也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那甚至本身有一些肥胖或者是心血管疾病的病人，在门诊的时候，我也都会询问以上这些症状，来确保是不是有一些睡眠呼吸中止的疾病。但是前面的问卷还有这些症状，通常不是它的最主要诊断标准，这些是让我们有一些怀疑甚至辅助的诊断。真正的诊断的话，还是要透过睡眠的检查。在睡眠检查，我们只要发现几个。第一个是呼吸中止，我们在测量的时候发现气流量完全停止，或者是减少了90% 以上，而且时间长达10秒钟。大家想，10秒钟其实蛮可怕哦，等于是你睡觉的时候一下子就要停止呼吸10秒，过一阵子又停止呼吸10秒，所以这会对睡眠造成一个非常大的影响。那另外一项是呼吸不足的部分，它主要的话是气流量减少30% 以上，长达10秒，但是它已经造成了我们的血氧降低3% 以上，或者是进入到脑波有醒过来的情况。为什么是说脑波醒过来呢？也就是说，本身你感觉还在睡，但实际上你的脑袋因为缺氧，所以它醒过来，只是你自己没有发觉了。你整个晚上都在睡睡醒醒的状态，当然白天精神不好。前面2个只是我们的一个测量方式，而后面的是 AHI 呼吸中止指数，也就是以上2个测量到的东西加起来的次数，那我们就会定义为 AHI， 而诊断标准也是以这个数值为主。假如说每个小时醒来5到15次，也就5次以上就有呼吸中止，5到15次是属于轻度的，你每个小时只醒来5到15次；15到30是中度的呼吸中止，每个小时醒来15到30次；
这非常可怕等于是你每2分钟就醒来一次。那至于重度的则大于30次，其实大于30次等于是几乎你整个晚上有睡跟没睡一样，就几乎是醒着也就是说，睡眠呼吸中止症，也就是看你被吵起来的程度。那至于我们该怎么去治疗它呢？实际上，第一步我们都会建议要减重，因为会造成我们阻塞的原因，其实常常都是结构的问题。肥胖的人在呼吸道比较容易受到压迫，因此减重有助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改善。如果减重之后状况依然不理想，我们会建议有以下的几种治疗方式。第一种是正压呼吸器，也就是给你戴上一个压力比较强的面罩，将空气强行压入到你的肺里面去。这个改善还不错，但是也是会有一些不舒服因为脸上戴了一个面罩。如果不想使用这个，也不想开刀，那有一种是口腔的装置，它有一个下颚的推进器，把你的下颚拉出来，或者是通鼻的止鼾器，然后就是把你的鼻子打通了一个管子进去。那如果这些都还是不行的话，通常最后一道还是建议需要开刀来做处理。但是这几种其实依照不同的情况，它成功率都不一样。在一般情况，正压呼吸器其实它就有达到62%到100%的成功率。那只是因为戴着面罩，有些人无法接受，那我们就会建议改用口腔的装置。那口腔装置实际上相对起来比较不舒服，所以它成功率稍微低了一点，只有30%到80%而已。它戴到嘴巴上面去以后，譬如说会容易流口水，那嘴巴一直被往外拉，会有一些牙龈刺激、口干的情况，甚至你的下颚被拉久以后，会有一些牙齿痛，还有关节痛的情况。因此接受度其实相对是比较低的。再来最后一线是手术，它成功率85%，而且甚至还可以谈到治愈率，也就是说后面可能不需要任何的其他设备来辅助，甚至你的 AHI 都可以降到5以下，这叫做完全的治愈。那它的话当然也是因为它是手术，也是会有一些不舒服的情况，像是刚开完刀的一些疼痛、肿胀，那或者是有一些咬合不正的情况，甚至不小心伤到神经后会有一些脸部麻痹、刺痛还有僵硬的情况。当然这些都要事先跟病人先沟通清楚，看病人是否能够接受可能的副作用。但这不是100%会发生只是提醒他可能的副作用而已。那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就是通鼻止鼾器还有下颚推进器它的一些基本构造还有叙述，其实就跟它的名词是一样的它要把你的下颚拉出来，这叫下颌的推进装置。那我们从把鼻子打通，这个叫做通鼻的止鼾装置实际上这两个当然大家有兴趣可以去医院的睡眠中心去看看那这东西其实戴起来不太舒服，但还是要提醒大家不要怕于就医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不只吵到自己，也会吵到身边的爱人，让他无法睡得好，那自己工作也会受到影响。根据统计，男性发生车祸有非常高比率其实是有呼吸中止症的情况，造成白天精神不好而发生车祸。如果你真的爱自己，也爱惜身边的人，记得有打鼾或者是白天精神不好的，请到家医科或者是到睡眠呼吸中心来做一个检查，确保自己的安全还有健康。谢谢大家。